钥匙在里面吗？钥匙在这里。开不了啊？开没？它应该是那个手型的话。是吧？因为它之前本来就那个锁有点问题了，那个反锁第二层锁的时候。那就拆掉了吧。啊，直接录一个。智能锁的，OK，行。主要是还没坏，就没想着去换它呀。要坏了那就换了。你下一下那个营长过来。你应该没登录过。是。找找我。哈哈。对呀，坏了，锁坏了，锁坏了。然后呢？门锁未激活，请输入激活码。已关门，开门。哎，兄弟，你帮我一个忙，你这样子帮我顶住的，顶住了是吧？哎，顶住，哎，顶住这个门，往里顶，怎么？再顶，好，别动，好，别动。往下垂了是吧？对，调一下，好，可以放手了。门锁未激活，请输入激活码。